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分享的话题是网络平台使用工具及行业法规可能成为你求职的障碍。在一次英文面试中，一位中国求职者自信地说：“我做调研时主要用百度。”结果对面的西方面试官皱起了眉头，甚至问了一句 ：“Sorry，what is 百度？”这不是语言问题，也不是你能力不行，而是你用了一个文化范围之外的工具。你以为全世界都知道百度，就像你不知道 Google 在西方代表着什么一样。段落一：工具不同，文化不同。在中西方不同的行业里，常用的软件工具和网络平台也天差地别。这不仅体现在办公软件、搜索引擎，也体现在社交、数据分析，甚至法规遵守上。比如我们看下面这个表格列举的中西方在不同的平台上用的不同的工具那么我们看这行业用途各种各样有搜索引擎，比如说中国常用的是百度那么西方国家常用的是 Google、Bing、DuckDuckGo。这个你到了西方国家，你必须熟悉他们所用的，而且在你的简历和你的面试中要注意这一点，千万不敢露馅儿 ，OK？ 那么社交沟通这方面用的微信、QQ， 我们中国那边，那么西方国家这边是 WhatsApp、Messenger、Slack，OK？ 那么视频会议我们常用的是腾讯会议，那么西方国家是 Zoom、Microsoft Teams 那么这个就是你在这儿怎么用，在西方国家你怎么用都无所谓，最主要是你找工作的时候，因为咱们应聘的是西人公司，那你就要按照他们的习惯。那么这个使用倒没什么，最主要的是有些法规你要知道我们下边讲。那么在你使用什么工具，你的简历和面试展示的时候，那他也看出来你是习惯用他的这个工具他们的平台，那么他就放心是吧，觉得跟他是一致的。当然我建议大家是就开始使用他们的工具，使用他们的平台，要达到一定的熟练程度那么因为你工作来了，你要会熟练的使用，不光是知道 OK。 好，我们下面看段落2，法规不同，认知差异。那么我们有隐私权法规，但是呢我们中国是没有针对社交软件的个人隐私的这个保护的右边是英文的解释。那么 GDPR， 那么右边是它的全称General Data Protection Regulation， 这个呢是欧盟各国使用的这种保护规范 OK。PIPEDA 这个是加拿大用的这个人信息保护法California Consumer Privacy Act 是美国加州那美国呢是以州来立法的，所以我们举这一个例子来看，当然美国其他的州都有这种个人隐私保护法。从这儿可以看出不仅工具不同，行业对隐私权数据保护的法规也不同。在中国，你可能从来没有想过用微信聊天还需要什么隐私同意，但在欧洲、加拿大等地，一封求职邮件、一个 App 弹窗都必须明确说明你的数据会如何被使用。这不是小题大做，而是法律强制规定。我们下面再次把欧洲、加拿大、美国加州这些保护隐私法呢列到这儿，给大家看清楚。最主要是什么呢？你学会熟练的使用这些，在这些地区
然后呢，也熟练的运用在你的简历和你的面试中，让面试官放心放心的雇佣你。这些法规的存在意味着西方公司非常在意你是否尊重并理解隐私保护的标准。如果你在面试中提到我们公司用 Excel 记录所有客户信息，可能已经在不自觉中踩了红线。这就是我们经常不理解为什么他们愿意雇印度人，或者雇其他族裔的，甚至阿拉伯人，对吧？那我们因为没有隐私法呀，我们不习惯呢，所以大家一定要引起注意啊，尤其是你要在西方国家找工作啊，这个是必须要知道的。段落3，求职时别让工具出卖了你。一个求职者自信地讲解飞书表格的用法，西方面试官面露不解。在英文简历和面试中，你说的工具就是你熟悉的职场世界的投影。如果你提到的全是中国用的工具，虽然没错，但在对方眼里，你就像是一个外部候选人，而他们更倾向招一个能立即上手的人。怎么办？提前查岗位常用工具，比如 LinkedIn 上的 JD 中写着 Must know Google Analytics， 你就别说你只用百度统计，用对方能听懂的语言介绍你的经历，哪怕你其实用的是中国工具，也可以用类比方式解释，比如 Our internal tool is similar to Slack。我还是强烈建议大家要学会使用西方的这些工具和了解西方的隐私保护法的这些规范。因为从现在开始你做好这个准备，你将来竞争对手是西人和其他族裔都比我们强的，是不是？你做好准备，能够竞争过他们。简历上不要只写熟练掌握 WPS， 可以写 Proficient in Microsoft Office，Experienced in local alternatives, for example, WPS。 段落4，某些职位中西使用的工具有什么不同？我们以 Marketing Assistant 这个岗位为例，在中国和西方国家，日常工作的工具和标准规范常常大不相同。Marketing 职位的人可能熟悉的是剪影、小红书投放、微信公众号排版，但在西方国家，这个岗位却要求你操作的是 Canva、Hootsuite、Mailchimp、Meta Ads Manager。如果你在面试中说我主要负责写微信公众号推文、运营小红书账号，对方可能完全听不懂这些平台是干嘛的，甚至以为你不具备他们需要的基本技能。下面我们有一个中西 Marketing Assistant 职位工具使用的对照表，你们可以看自己看一下，我就不再带着一一过了。总之目的就是提醒大家要知道西方国家常用的和我们不一样，你应该在你的简历和面试中如何准确的展示，让西人重视你，这是我们的目的。行业规范差异，更重要的是不只是工具不同，西方 marketing 职位的工作规范也更强调系统性、透明度和数据报告能力。比如每一场社交媒体活动都需要写完整 brief 和 campaign 报告，邮件营销要标明 unsubscribe 选项，否则可能违法，比如违反美国 CAN-SPAM 法案。使用图片必须有版权来源，不能百度搜一张。而这些在中国的很多工作中是可以通融的灰色地带，但在西方国家属于严格的专业要求。小贴士：面试中如何跨文化表达？
如果你过往经验来自中国平台，不妨这样表达：I managed content campaigns on WeChat, which is similar in function to LinkedIn or Facebook in the Chinese market. I created videos using tools like Jianying, a Chinese equivalent of Canva. 这样既展示了你的经验，又不会让对方一头雾水。结尾，工具之外代表的是文化意识。你熟悉的是中国的行业工具，但你要找的是一个西方的工作。理解工具背后的文化和法规，是迈向国际职场的第一步。别让百度、腾讯会议、WPS 这些工具名词成为你与理想工作的隔阂。下次面试不妨先问自己一句：我用的工具他们听得懂吗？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欢迎在视频的下方留言。喜欢本视频的观众，欢迎订阅本频道，欢迎点赞、转发、分享，谢谢。如果有意愿与我个人联系，我的联系方式在视频上有显示，视频的下方也有我的联系方式。再见，下期见。